还有啥地方？好，好，来来来来，没说早，还这样，有早。时间长了结了，他伸手去，来，哎，你少喝点儿，怎么？怎么差距在这儿差别？你举都不举？我这压你这是，你逮住就吃了，我不举。啊，那来来来，不举，这不举啊？你讲不举不举？这是嘴多。少佐，还有啥不给咱家？站住！哎哎，老哥，哎呀，今天我就不要上这家打，你给我打电话报警，就咱家车丢了，听见吗？哎，对对对，站住！电话，三弟呢？站住！哎，那是不是徐队？嗯，哎呀，太感谢，太你们哥俩太辛苦，对，太感谢了，所有接亲一面，真的，太感谢，太感谢，谢谢。嗯，你是不是那个什么学校的那个？对，我们是圣地彩妆学校的。哦，你俩是啥的？嗯，对。啊，前两天我们小姑子在他那儿纹眉来着，见过一面。哎呀，太有缘了！哎呀，太好，太好，太好，对对对。昨天晚上偷你车那小子跑得太快。哎呀，我们以为他还追究啊。对，没啥子偷你车的那个，你千万注意点。你我们车拿不过来，这不是你钥匙。哎呀，谢谢，以后注意啊。太感谢了，太感谢了。哎，你忙大姐。好，谢谢。哎，这边坐坐。江河湖泊浪滔滔，看我浪迹多逍遥。谁去哪首谁知道？天下第二也挺好。逍遥，离不离不太逍遥。我靠，这又碰个插酒家，真。难耐你别逃，我一生戎马刀上飘，见过英雄弯下小蛮腰。哎哎，师傅，你是不是喝酒了？嗯，喝了点。喝了酒还能开车了？我们开，司机开的。司机开的。怎么可能？好好问问。看看。车上没人，车什么人？哪有司机呢？你不知道，我个跑司机跑了，跑了啊！因为啥跑？看你们这边查酒驾呢，嗯，俺骂你们，知道吗？我们骂我们啥了？我上了就给我逮着了，我裤子让我逼了，俺都给你跑了。找啥司机？半路地不停车是跑了。骂你们，骂你们是黑夜不回家是闹清啥子也黑夜这是。你说我不哭他？我这行了，我知道了。那这样吧，我把你送回去，啥车吧？哎呀，太感谢了！哎呀，人命几次，哎，人命！哎呀，司机，你看看，谢谢啊！哎，这年头不玩点操心死了一条。活着。我的，你们就喝的这在，我就能陪我姐去，就那么咋意思？哟哟，我你倒个我嘛，我都喝了四杯白酒了，老总，我靠，啊，叫他叫他。下车下车，赶快下车。这咋回事啊？哎呀，又是个你啊！哎，警察叔叔，我们四个人都喝了酒了，所以不敢开车，所以我们只能拖着回家了。是叔叔喝的少，我，是我喝的少，你喝的少，喝啥了？喝了一瓶老白干。老白干？老白干是啤酒，老白干啤酒。老白干啤酒。哎，喝的。我这有一百，行啊，一百也给我们啥事了？你就开车走啊，要不都打倒了。哎呀，谢谢人民警察，谢谢啊！不，感谢。谢谢警察叔叔啊！哎，兄弟们啊，就这就是明年让我回不了。牛逼！
行。来来来来，别走别走，等等等等。哎，前厨室里的驾驶长。咋又来？我没个驾驶长。哎呀，是不是？歇车班拿出来。还不歇车班呢？哎呦，咱们手续齐全的，几多的呢？我们在这儿查酒驾，请你配合一下工作。刚刚不是跟刚刚说了，我就喝了一杯，一杯不咋了。我们这是工作，请吹一口。哎，来，吹一口。有点儿，有点吹一口。严重超标，这是。严重超标。酒精含量2.5以上。绝对是醉驾。哎，慢了慢了，小胡过来一下，这儿有个业主酒驾，快来，快过来，加个电话呢，下车，加个电话，下车，快下车，下车，来，大哥，后天打点，别给我打点，慢了，过来一下，我早喊点酒要闹出来。